大家好，我是建宇。今天我没有准备任何的东西，是因为我们这个礼拜真的很忙，因为我们又有一间工作室已经快要完成交屋啦，改天我们再去拍摄给大家看。这个是一个曲折离奇的故事，所以花了我们蛮多的时间。那我们这个礼拜都是在整理那一个房子的事情，所以没有时间去做一些企划来介绍机器，然后忙着把机器全部修完，就快没有时间了。所以我们这个礼拜就来讲说，这一波的疫情，我们遇到了什么样的很大的问题。第一就是我们发觉有很多的高阶机已经是不能改机了。我讲几个型号来讲看就好，就是 C5790。然后我们在前段的那个影片里面有说这台机器是很耐用的，然后又可以3秒一夜，又有那个防水墨水。可是到今年4月份出厂，因为我刚开始是看序号是在4500号之后就不能刷机，可是又有几台是可以刷的。然后后来我才发觉他们的出厂的月份是不同的。现在在台湾这台机器大约4000多台了，那平均经过我们公司改装大约是200多台。我们是怎么发现到那个 C5790不能改呢？就是我们这个月的这一批货到大约是10台。那我们在做破解，就是我们在之前的影片有教学到，我们在做降阶这个动作的时候是没有问题的，对。然后我们已经破解完也没有问题哦，可是在进到设定日期啊、国籍啊那一些设定完以后，开始导墨以后，扫描器不动，它就出现1900000。对，那我们去找它的错误码的意思就是就是扫描器的驱动是无法找到扫描器这个选项。我甚至有试过真的去把主机板的扫描器拆开来，再更新到最新的状态下，把主机板的那个拼角拆开，它也是出现19000。所以据我们的了解，它应该是驱动的一些位置把它变更了，可是我们的破解码抓不到它新的位置。这个我们的破解团队已经在努力中。那改机毕竟比较贵嘛，因为要花掉各色300cc 的原厂墨水的钱，再加上一个套件，这样子大约要花到8000到12000，就看客户要怎么去购买他的产品这样子。那我们都会希望说客人也可以先试用原厂的，觉得很稳定不错用，再来改机。假如他音量不大，他也可以买原厂的那种破解墨水夹继续使用就好了。所以我很怕客户说他去买了一台机器，然后要给我们改的时候就说不能改了。那我们是第一个愿意先把这个东西给提出来，希望大家不要去买到错误的机器，然后导致它不能改。相对的，假如我马上可以改的时候，我们会在我们的频道里面马上公布。反正我们每个礼拜一定都会上一部最基本的片子，对。然后我们有测试过，虽然我们没有办法做那个就是大公墨，就是无限公墨的那种破解，可是原厂墨水夹的破解，我们还是可以继续使用的，因为我有测试过了，对。所以假如真的没有办法的状况下，你也已经买了，然后甚至你是不知情的状况下，已经没有办法改机的话，你有2种选择，一种就是我们可以把你的喷头换到另外一个型号去改大公墨，另外一个选择就是你就买原厂的破解墨水夹。原厂原本1颗就要3000块，我们是一整组4颗才差不多3500块左右而已，这也是一个蛮划算。然后假如你音量不大，也是一个CP 值蛮高的一项选择。我们第二点就是我们这个疫情遇到的最大的问题就是很多机器都是缺少的状况。那为什么会缺少呢？第一个就是船班的价格提升了嘛，就像我们自己去进很多的套件啊、墨水啊，我发觉那个运费就涨了至少3倍以上。那不是我们挂在网络上，就是挂着不卖给你，是因为我们真的拿不到货，甚至你们可以到原厂
官网去看一下他们购物中心，他们也是挂着一片都是就是没有货或是要预购的状态。那原厂都没有货，你觉得我们会有货吗？对呀，我们可以提供相对应的产品。那有很多客户也是会试着来看看我们的相对应的产品，例如 L4160这一台机器是我们询问度最高的机器，它就是有萤幕，所以你可以在面板上面去设定，然后它有双面列印，自动双面列印，所以很方便，然后老人家什么都可以用。可是它最大的缺点是它的萤幕有点太小了，所以老人家在选择的时候有点看不到。然后它的价格跟我们的 XP4101来比的话，它也是比较高一点，所以我们又花了很多的时间再去介绍所谓的原厂 L 机跟我们的 XP 系列有什么不同，或是 L5190跟 L5196这种黑色跟白色的传真机器跟我们的 WF2831有什么不一样。这个在我们后面，我们这阵子忙完以后，后面会一一的跟大家介绍。其实，我们的改装机除了价格比较低以外，它其实多了蛮多功能的。C160跟那个我们的 XP4101最大的差别是它的 LED 的萤幕真的大了2-3倍以上。对，一个是2.4寸小小的正方形，一个是3.5寸。对。可是它是斜对角嘛，所以看起来就会大很多。那假如是老人家或是小朋友啊，他们在选择的时候比较看得清楚，也比较不会选择错误。那可是这种改装机现在我们也其实没有那么多的货可以拿。我们现在拿的货，2101啊、2831也是都从各大卖场去收购回来的，因为原厂真的没有货。所以这段时间，假如因为改机的问题让各位等待到的话，我们跟你说声抱歉。可是我们会尽量的赶快跟上进度。那我们这阵子忙完后，我们下期就拍一下我们的工作室有哪些东西，有哪些库存。那有需要的话，大家都可以来我们未来的线上的那种官网购物中心里面下单这样子，因为虾皮最近也遇到了蛮多其他的问题啊，因为他们也在改版，所以他们的版面会跳来跳去，所以搜寻有时候客户也会找不到，所以我们可能在未来日子里面会架设自己的官方网站、自己的购物中心，所以有任何的问题也直接在我们下面留言。对，那以后我们就会把我们介绍的产品直接放在我们的官网上，也比较安全，不会有客户的资料流失的问题。这样子的状况来看，4101其实它是可以完完全全的取代 L4160。那唯一的，我也只能跟你讲说，唯一的不方便就是有一些客户可能会不小心升级到。那我们在前面的一些影片里面也都教客人，不小心升级到降阶回来就好。对，在我们的这个商店里面，我们的升级是永远不会跟你收费的，只要你没有换到主机板的话。对，那我们也是免费把这些，因为在国外本来它就是一个开源软体，就可以自己，只要你愿意的话，你不用跑一趟，你就可以在家里完成怎么去把它降阶回来。那我们当然知道很多在台湾已经很习惯，很习惯就是别人帮你服务。那我们也会远端的无偿的为客人用远端连线降阶，因为毕竟我们的教学里面比较少在 DIY 这一块。那想学的我们就用影片，绝大部分的客户这70%-80%还是可以靠影片自己就可以降阶回来，可是还是有20%-30%希望我们可以连线过去帮他做远端的降阶，除非你是真的没有网络的系统，那你就只能带回店面，我帮你马上的做处理这样子。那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在卖的这个过程里面 ，L 系列完全没有货的状况下，其实还是有很多人会想要说去买原厂的机器，而不愿意做改机的机器。但是我在
看来是因为大家真的对改机这一块还是没有办法很信任，那是因为以前的改机的方式真的可能不包含维修这一块的话，很多人就会怕到了，而且很多人其实出来买印表机的都是员工啊、老板交代的事情啊，那会怕说以后维修找不到人，该怎么办这样子。其实各个县市我们都有很多很棒的同行，其实他们是很有热忱，而且他们对客户不会比原厂还不用心哦。他们对客户的那种需求，我有时候会觉得真的比我们还龟毛这样子。所以其实你找一个好的店家，然后他愿意帮你好好介绍这一台机器，包含好的坏的他都愿意帮你说，甚至给你跟原厂一样的保护的话，其实你们可以给他一个机会，好好的来试试看。因为我觉得改装仪表机其实是一个还不错的产品，是因为它可以为你客制化，它可以帮你试色改防水，它可以装大瓶的墨水，它可以选择原厂墨水，可以选择副厂墨水。你要便宜有便宜的，你要品质好，你也可以选择品质好的，甚至你要外制品要线拉长一点，要比较好摆或者好拉出来做填墨水的动作，这一些在跟厂商商量下都是可以达成的。现在 L 系列就没有办法像以前的机器是用右手边来取纸的话，就会造成你的黑帽单是不能印的。那你要印黑猫单，你怎么可能会为了出一个几千块、几万块的货，可能我一天才出3件、5件的货，我去买一台1万多块的机器来印黑猫单呢？所以，改装机我们可以去帮你去测试你所需要的一些功能，在我们的改装机上面可不可以达成你的要求？那这一段时间疫情的状况下，我们的生意是网络的生意是好很多，可是店面生意真的没什么人进来。对，还好我们已经做一段时间的一些网络上的一些交流，那希望很多的客户可以留言啊，或是你在使用喷墨这一块的印表机有遇到什么问题，我们可以大家一起讨论，或是你想要有任何的一些印表机相关的那一些知识的话，我们也会慢慢的帮各位做成视频后再丢上来给大家看。那我们最近也买了一些新的 M1 的一些笔电啊，还有桌机，对，以后有机会我再开给大家看。然后我也遇到这里面有一些程式在印表机上面的程式有什么不相同的，那到时候我们会在后续也会慢慢的教学，对。因为使用了 Mac 之后，我们也才知道现在很多人使用 Mac 到底它发生了什么问题，我们怎么在电话上帮客人解决这些问题，这是我们未来会慢慢跟各位教学一下，然后大家可以假如有更好的方式，因为毕竟 Mac 我可能接受没有大家那么的久，所以希望假如有更好的方式，或是更好的安装方式，也可以教导我们这样子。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拜拜。